No more persistent cough。了解更多久咳。寒咳為喉乾痕癢難忍引起咳嗽不止數分鐘，咳時喉胸緊痛，更甚咳至腹兩肋緊痛，呼吸氣短，乾咳痰難出，或痰白多清稀，夜躺下咳嗽更加嚴重，或早起咳多，久咳由咳嗽病症反覆發作而成，症狀為乾咳，咳聲短促，聲音嘶啞，口咽燥乾，少痰或痰中帶血絲，神疲乏力，西醫診斷為敏感咳，無法根治，胸悶氣短，引發哮喘需要使用吸噴霧舒緩，多至數週數月甚至數年，嚴重時會咳至尿失禁。